人生如逆旅，我亦是行人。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国学心旅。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家庭真正的悲哀，其实在于老人。这几种老人，希望你别遇到。我们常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但有些老人在家中非但不是宝，反而还是矛盾的根源。一个家庭真正的悲哀，其实就是在于老人。这几种老人遇到了就是麻烦。偏心子女的老人，人的心偏了，行为必然受到影响。在一个家庭中，老人的偏心会成为孩子关系不和的诱因。例如一个重男轻女的老人，在家庭中便会更注重对男孩的付出，言行举止都会让另一个孩子感到委屈。久而久之，被老人偏爱养大的孩子性格会骄纵，而被忽视长大的孩子难免会对自己手足产生嫉妒，甚至埋怨父母的偏心偏爱。老人的偏心实际上对两个孩子都没有好处，然而生活中有些老人却悟不透这一点。他们固执地认为养儿防老，于是将所有的偏爱都给了儿子，对自己的女儿吝啬投入。这种古板的思想如果无法扭转，老人便会将偏心延续到孙子辈，间接地影响到自己孩子的家庭和睦。一个家庭中有这样的老人，家庭很难不产生矛盾。老人一旦占着自己的辈分大，倚老卖老的插手孩子的生活，光明正大的偏心偏爱，长此以往，家庭必然鸡飞狗跳。溺爱孩子的老人曾听过一段话：毁人前程无需破坏，只需溺爱；毁人一生无需谋害，只需纵容。在一个家庭中，孩子是被长辈寄予厚望的存在，所以对于孩子的教育，每一位父母都无比重视。然而有些家庭中老人却非常爱插手孩子的教育问题，总以孩子小为借口，过度溺爱。这样的老人虽然是真心疼爱小孩，却不知道自己的行为会影响小孩一生。老人毫无底线的溺爱会助长小孩的骄纵之气，在他的思想三观尚未成熟的阶段，不服从父母的管教，只知道毫无底线的索取。老人心软的纵容只会让孩子更加肆无忌惮的犯错，成长为不明是非、前途渺茫的人。正如沈石溪在《狼王梦》中写道，过度的溺爱得来的是狼性的扭曲、独断的老人。小时候面对父母，我们往往是学习服从的角色，因为年龄、阅历等差距，对于父母的言行举止，我们自然而然会觉得都是正确的，应该听从实行。而父母也自然而然将自己摆在了领导者的位置上，不会太在意孩子的想法，通常会将自己对万事的理解强制输送给孩子，认为自己才是对的，孩子根本没有拒绝的权利。但孩子长大成人之后，对这个世界便有了自己的理解，万事亦有了独立的认知，这时的他们已经不再需要父母的教导指责了，甚至会觉得父母的思想观念太过老旧，不愿再听从采纳。有的老人会选择尊重子女，而有的老人却会保持自己固执的想法，对孩子的控制也不会因年龄的增长而减少。不管孩子遇到什么事情都想掺和一二，甚至会独断专行，强制子女去执行自己的想法，不容拒绝。但这种长期的管制只会影响子女，可能平日遇事时会不敢尝试，甚至会自卑、自我轻视、自我质疑。否定子女等同于折断了他们的翅膀，从此再难实现高远志向，终将会碌碌无为、庸庸度日。这是家中有独断老人的悲哀。粘人的老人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各项机能衰弱，内心的空虚也会越来越难弥补，想要有子女陪伴成了众多老人的渴求。确实有调查显示，子女围绕在身旁的老人幸福指数要比独居在家的老人高得多，并且万事不用自己操心，晚年生活也会过得舒适轻松一些。但现在社会的压力太大了，为了运营维护家庭，年轻人们只能把重心放在工作上，从而忽略了对父母的陪伴。大多的老人对此可以做到体谅，只要他们的身体没有多大问题，子女时不时来看望照料一下就够了。而年人的老人往往不会在意太多，他们只会对自己的处境产生焦虑，没有兴趣爱好支持，空闲时间便会多想，会沉浸在孤独寂寞的情绪中无法自拔，所以才会极度渴望儿女时时刻刻的陪伴。但老人太过粘人的话，孩子出于孝心也不敢离家太远，在时间和空间上都有了羁绊，根本没有精力做自己想做的事情，
这对子女来说也是一种悲哀。嘴碎的老人年纪大了，生活的压力交由子女承担，自己完全是孑然一身的状态，闲赋在家甚是无聊。子女都去上班，老人能做的也只是和邻里邻居聊聊天，打发打发时间。但俗语常说祸从口出，老人之间的聊天无非是一些家长里短，嘴碎的老人在聊天过程中也不会顾忌太多，对于别人的问话，不管好的怪的都会倾泻而出，殊不知毫不避讳的分享可能会给家庭带来危害。聊自家孩子的工作收入容易招来嫉妒，或是涉及了子女的隐私，聊家人的情感问题容易被有心之人听取，添油加醋的分享传播本是私事，却成了众人笑谈。聊别人家的私事容易给别人造成麻烦，自家人的品性亦会受影响。老人无事可做，聊天是不可避免的，但一定要注意分寸，明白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对于所听到的别家琐事，也要秉持谣言止于智者的原则，不然所造成的不良后果你就无法承担，甚至会波及到家里。心态不好的老人，人这一生活的就是个心态，谁都会遇到人生的小事和大事，有些坎坷就得自己经历，需要自己去克服，适时的调整心态。可是有的老人遇到一点问题就承受不住，心态崩塌，他们会不断的对子女唠叨这些麻烦，源源不断的制造危机，让子女整天活在恐惧和不安中。68岁的秦阿姨在儿子家经常因为很小的事情就发脾气，甚至还要动手打儿媳，无缘无故的情绪不好，内耗一家人的心情。有时老家的亲戚来家里看望他，他就跟人家胡编乱造的说儿媳虐待他，说到激动的时候还发脾气耍性子，让儿媳当着亲戚面给他道歉。遇到这样的老人是子女的悲哀，也是家庭的不幸，轻者是家庭永无宁日，重者是儿女的婚姻不保。最让人着急的是，这样情绪不好的老人发脾气的时候会影响他自己的健康，哭着闹着折腾子女，去医院检查啥事没有，时间长了影响亲戚之间的和睦，都不愿意跟他接触，甚至都不来往了。这样的老人从不会思考问题出现在哪里，不懂得改变自己，只会指责别人，连累一家人的福气。人到老了，对身体健康的担忧，对养老的考虑，有情绪也是可以理解的，就怕老人一点都调节不好自己的情绪，总是拖累子女，甚至让子女放弃工作放弃婚姻来陪伴自己，只会给子女增加焦虑。如果子女不在身边，就会分外担忧老人的安危，而没法安心经营自己的家庭和事业。一个家庭里老人的性格和观念往往对其他家人有牵一发而动全身的作用，有远见的老人懂得调整好自己的心态，适时的与小辈人倾诉自己的烦恼，而不是强硬的束缚子女，用错误的方式教导他们，纵容他们。只有老人能过得安心顺遂，小辈们才能踏实的生活，一个家庭才能安稳健康的成长进步。张口闭口埋怨指责子女的老人，有些老人不管心里是如何牵挂子女，只要子女在他跟前，他就会对子女各种嫌弃指责，甚至埋怨子女对自己不好。老人用攀比的心对待子女，张口闭口都是埋怨子女的话，尤其是在子女的能力达不到的时候，用别人家子女对父母的孝顺，骂自己的子女没用，甚至用无能羞辱子女，良言一句三冬暖，恶语伤人六月寒。家里有这样挖苦嘲讽子女的父母，无疑是父母与子女之间最后的高墙，子女的孝心父母感受不到，还给子女一生无法消除的伤害。这样的父母用埋怨指责子女的态度，不过是为了自己所谓的面子，可这样做只能把子女推得更远，不愿意跟父母亲近。家里有把面子看得非常重的老人，实在是一个家庭的悲哀。他们不一定缺钱，而是缺少温暖的亲情和沟通，以及一个家的凝聚力。爱跟子女诉说过往心酸的老人，大家都觉得祥林嫂可怜，但长时间的跟别人诉说自己的悲苦，别人就觉得他不值得同情了，反而让别人产生一种厌烦鄙夷的感觉。若家里有跟像林嫂一样的父母，只要子女回家了，就没完没了的跟子女说自己的心酸事，说自己为这个家遭过的罪，他们用过去的艰苦绑架子女对他们的孝心。有些母亲跟子女说老伴对自己的不好，自己为了子女隐忍半生的不易，希望子女们能够对自己好一点。其实遇到这样的父母，
子女真的有苦说不出，听多了也就对父母失去了耐心和同情，反而会有一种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的想法，甚至认为父母都是自找苦吃，爱跟子女诉苦的老人，只会让子女精神负累，让老人自己一次次地回顾悲苦，还让整个家没有温暖和幸福可言。人老了喜欢回忆过往，这很正常，但不要带着负面情绪去影响子女，甚至用这些去绑架子女，这样只会让子女逃离家庭，远离父母，而那些真正对家庭好，为子女着想的父母是不会跟子女说埋怨的话，遇事不会轻易指责子女，他们会用阳光正能量去感染子女，让家拥有温馨的亲情。所以人老了不要太过于执念，也不要太顽固，子女的话该听还需要多听，家里有这几种老人，不是一个家缺钱，而是因为老人没有给予子女正确的爱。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分享，如果你也喜欢本期内容，欢迎持续关注点赞订阅。